大家好，我是钟子通。法庭上的激烈攻防一直都是各种媒体的热门题材，电影、戏剧、游戏，数之不尽的经典巨作。可以说，这个内容情节的相关讨论，不管是现实或虚拟，都有相当大的声量。脑袋动得很快的业界，当然也不会错过这个题材。这边就介绍几部经典作品。首先，在这一票法庭的出演者当中，吉泽明步应该算是知名度跟地位首屈一指的，而且在他生涯中还不止演出一次相关题材，看来是对法律相当有兴趣的演员了。那他初次演出就是在2013年。当时的田园正浩大叔甚至还是一头黑发，那这也是 S1 相当经典的剧情大作，描写曾经有过被鹿山之爪染指过的吉泽小姐，为了跟自己有相同遭遇的女性奋斗的故事，非常之精彩。那后来在17年的这部作品再次演出律师，这是为了案件调查，还特地潜入一个地下俱乐部，想不到直接被抓起来，陷入调教深渊。那这也是当时 S1 很爱拍捆绑题材那个时候的经典作品之一。那我们接下来要看到这一位，应该也可以算是业界的法律女王啊，也就是老一辈的影迷绝对不陌生，痴女界的霸主立花里子，目前还能在 FENZA 上面找到的法庭题材演出就至少有4部，这是真的多啊。为什么会接这么多相关题材，我个人猜测可能是因为他的侵略气质，感觉就非常适合在法庭上攻防。另外就是业界那些比较变态的导演就会想要让这种气势很强的人拍一些被无情羞辱的情节，另外当然就是想让他穿套装啊。总之立花小姐的演出功力，不管是怀旧的老影迷或者是好奇的新影迷，我都是一致推荐的。接下来这部应该可以算是 SOD 创意无限的代表之一，题材呢就是直接在法庭上用公开做菜的方式展开法律攻防，女检察官跟女律师就在做菜过程中对案情抽丝剥茧，你来我往的让真相大白啊。虽然这已经是超过10年以上的作品，而且大家应该在很多梗图或是一些短片区看过片段了，但我还是相当推荐大家入手。除了支持正版这个理由之外，本作的题材创意跟画面张力都很强，而且两位演出分别是水城奈绪跟飞乃光，都是堪称身材教科书等级的演员。要论这次的推荐作品当中实用性最高的，我可能会推荐这一部。那在接下来呢，这部应该也是有很多人都有看过的作品，那比较可惜的就是这部已经购买不到正版原作了，因为本作主演就是已经将作品下架的上原雅一。没有错，可能有一些观众没有听过，在这边顺便解释一下，日本目前现行的规定，除了 AV 新法的制定规则之外，一般来说只要演员隐退超过5年，就可以无条件将他的作品给下架。回到本作真的非常经典啊，把法庭中的言辞攻防全部都转换成阴声艳语，肉体交锋也是相当精彩，因为除了上原之外，本作还有到目前依然活跃在业界的大龟响，以及也是以肉食演技著称的新野明。不得不说啊，在阵容上几乎是本次精选最强的一部，比较可惜的就是正规管道已经无法收看了。那其实还有一部作品一样是由新野明演出，这次的对手则是变成北条麻飞，但在剧情环节架构上跟前面那部作品可以说是相当的雷同。紧接这部大概率也是很多人青春的回忆啊，只要提到法院的透明人 A 片，很多人应该都跟人说，哦，这部我看过。没错，就是一部这么经典的作品。那本作也是出自创意无限的 SOD 之手。比较特别是本作其实没有大咖加持，主演美濑纯、爱泽楚、异域香等人其实都距离大红有点距离，可以说完全是靠那个透明人大闹法院这种到底杀小的情节，在广大影迷中获得高度评价的。接下来这部之前也有提过，由旧尾牙医演出，在虚构的类中世纪世界，只要胸部大就会被认为是魔女而送去异端审判。从这个标准来看，应该也没几个比旧尾小姐更适合送去审判的人啊，算是 S1 非常少见的古装剧情。
那虽然跟实际上的法庭审判没啥关联，但这部蛮好看的，所以还是推荐给各位。再来我们看到的是这部作品，以美臀著称的陈世伟也曾经演出过这种重口味的作品，为了伸张正义的律师跑到各种危险的地方然后出事。这部的陈世小姐与其说是律师，感觉更像是调查员，不然就可能是审判之眼系列玩太多啊，都要亲自到现场的。那接下来这部作品也是由过往的经典女优霞里莎演出，剧情描写好事将近的正义女律师为了跟黑道抗争不惜以身犯险，就真的遭遇危险，沦落成黑道的泡泡浴奴隶。那这也算是日本的一个特色，根据坊间传言，大部分的泡泡浴经营者大部分都有黑色背景，所以就会有只要女性例如欠债啊或是得罪黑道就会被卖到泡泡浴之类的风俗店这种事情。那过往应该是真的有这样发生啊，现在还有没有这样处理就不得而知了。那接下来这部作品呢，则是由肉感界传奇演员信美月所演出。那其实除了开头有让她穿着律师套装之外，接下来整部严格来说都是她接受神符调教的过程，跟法律的关系可以说就像是周星驰与周润发的关系一样。就算你说这部主角其实是至尊法师，其实也不影响到剧情的走向啊，算是比较浪费题材的一部。那说到浪费设定的话，大概还有这一部由弥生美月所演出的作品，因为基本上就是让弥生穿上各种造型的 cosplay，而律师也只是其中一种造型而已，但是因为本作还蛮实用的，所以就在这边推荐给各位吧。再来这部是我觉得题材比较有趣的，由户岛香织等人所主演的这部作品，题材是人已经被关了，所以在看守所跟女律师的各种互动。那有关于台湾的看守所生活，我相信在网络上已经看过不少人的分享了，这看这种日本的恶搞作品也算是别有一番风味。接下来这部作品个人觉得也是非常的经典，是 Dips 的人气系列性的门槛异常低的世界。那这个系列的卖点就是日常生活中的各种情境啊，像是婚礼啊、学校啊、办公室啊、通勤场所，乍看之下好像跟我们的世界没什么差别，但这个系列当中大家真的是随时随地就莫名搞起来了。像是婚礼那部啊，真的是最后大家全都变成一家人啊，懂得就懂了。那本作则是把场景拉到了警察局、法院跟监狱，警察、嫌犯、律师、检察官跟狱警全部都和乐融融啊。本作的演员也找到了臭力久以及现在已经是知名 coser 的三本美和子，两个人在最后的法庭攻防，孩子拿逆转裁判的台词恶搞，相当有创意的系列作，大家可以看一下。接下来这个系列算是比较近几年的律师相关系列，由本田瞳等人所演出，相对来说重复性比较高一点，几乎都是被陷害然后就被一堆人围住逼着做菜，但是相对来说啊，场景上就跟法院律师比较没那么相关。我个人会比较推荐其中平井堪奈的演出，因为明明是被强迫他都能演到像是要笑出来，这个演技真的是不同凡响啊。然后接下来就是这部，我只能说又是 SOD 非常经典的一部作品，同时也是他们创立十周年的特别企划，当年的演技派女星蓝山南所演出。那剧情就是演员控诉 SOD， 然后接下来我觉得就是这种有出现法庭场景的醍醐味之一啊，把原本神圣的法律殿堂用一堆下流的台词跟匪夷所思的桥段，像是要原告用自己的身体重现控告内容的过程，总比在图书馆点牛肉面还要夸张的情节，我觉得正是这种反差让前面提到那些法院系的作品以及本作都如此的震撼和精彩。当然大家还是要记住一件事情啊，这些都是创作的作品。那接下来这个系列也是相当不错，都是由美艳熟女所演出的律师题材，我个人比较喜欢的就是小田步美小姐的演出。下一部要提到的也是剧情经典，之前曾经介绍过的架乃由罗演出这部，因为在电车上冤枉了男主生咸猪手，导致他人生从此变欧背，出狱之后直接找上架乃报仇，但是在这个过程中也产生了情愫，最后还把真凶绳之以法，算是正面结局，至少比当年的电影咸猪手事件部的情节好上太多啊。那这其实也反映出像是日本那种几近病态的起诉跟定罪率，有时候让无辜者无法得到法律的公道保护，反而是深受其害啊。那最后我们看到这几部作品可以发现共同点是什么呢，都是 Attackers 出品。那这家片商的特色大家应该也很了解啊，就是女生受到的待遇都不会太好，从这边其实就可以看出来，不管是这几部还是前面提到那些作品，在成人影片中法律相关人士的下场都不会太好，可能就是因为在日本人的想法当中，这些法律人就是为了正义公
理而奋斗，所以生活充满了危险吧。当然也有可能是你不出事，我们哪有骗看呢？好的，以上就是这次介绍的作品，希望大家可以单纯享受这些娱乐内容，而不要被判决结果影响到自己的心情。我是钟子彤，我们下次见。感谢你的收看，也不要忘记加入我们的会员频道哦！谢喽。